大家好，我是吃货帮的波哥。今天我们来到了新马仑的 Centrum 这边，听说最近这边发展了很多，我们去看看一下。Yeah.这里就是 Centrum 的中心点，是不是很漂亮呢？可以来打卡、拍照、逛逛，很休闲哦。这龙游乖乖在 food truck 上面哦，极有感觉哦，不是在 shop 了哦。来到金马仑，冷冷，一定要吃鸡包之家的鸡包锅哦。想要喝咖啡的，这边有 coffee bean， Family Mart 也有啊，这边不错哦。最近的金马仑发展了不错，啊，这边就是 Baskin Robbins 啊，可以吃 ice cream， 买蛋糕。啊、这边还有 Nice to see you 吃 Pizza Hut， 后面还有 Starbucks 可以喝咖啡呀、啊啊。除了 Coffee Bean 跟 Starbucks， 旁边还有 Juice Coffee， 好像刚开张罢了，看到吗？有 promotion 啊。如果你有什么日常用品还是化妆品忘记带的话，这边不用怕，有 Watson 可以买。哇，这边也是很方便哦，还有 Barbie Bank 这样大间的在这边。哇，你看它的步步车几漂亮一家，很有感觉咧。啊，这边还有 pharmacy 啊， D Life 也是有，喜欢喝奶茶的可以来这边哦。这边还有很大间的 hypermarket。啊，还有一个少不了的 McDonald。到了晚上，这边就变得更加漂亮了，因为它开灯了，有没有很漂亮？所以晚上这边是特别多人的哦。在 Centrum 广场这边不到一分钟的路程，有一栋 Airbnb 叫做 Emirates Avenue， 它的风景很漂亮，还可以住十个人哦。如果你们有兴趣预订的话，可以联络以下的电话哦。我们下个视频见哦，拜拜。